眼前这只仰躺在地上的幼鸟老大正在鸟巢里拼命地挣扎。此时，在他的旁边，最小的幼鸟老三已经被鸟妈妈活活地捂死在了鸟巢。本来3胞胎的鸟妈妈，此时只剩下了2只幼鸟。如果幼鸟老大再遭遇不测，不知鸟妈妈该如何面对。那么幼鸟老大这是怎么了呢？原来就在刚刚，幼鸟老大还顽强地蹲在妈妈面前。此时的他为了活下去，一马当先地冲在最前，而他身后的幼鸟老二竟始终蹲在原地一动不动，眼巴巴看着幼鸟老大在他的面前大口吃肉。殊不知，他的听天由命在遇到食物匮乏的时候，极有可能会饿死他的这条小命，简直令人难以置信。当鸟妈妈喂饱了幼鸟老大后，他居然主动拖着大鱼靠近了幼鸟老二。稳如老狗般的幼鸟老二居然能吃到肉，这在鸟类界里就像是中了彩票般，基本难以看到。因为在鸟类中，鸟妈妈基本不会主动喂食不争也不抢的傲娇选手，但眼前这只新手鸟妈妈肯定在后悔自己捂死了幼鸟老三。然而不瞒你说，即使是我们人类也有捂死亲生骨肉的事情发生，更别提没有思考能力的这位新手鸟妈妈。此时的她正在用实际行动证明自己再也不能失去一只亲生骨肉。就在鸟妈妈喂养幼鸟老二的时候，吃饱喝足的幼鸟老大一直抬着脑袋，眼巴巴看着一块块肉越过了自己的脑袋递进了别人的嘴里。于是贪吃护食的他就试图转过身子教训一下跟他分享食物的幼鸟老二，但此时的他还明显不能灵活掌控自己的身体，更别提鼓鼓的素囊正在让他头重脚轻。果不其然，不久后，护食的幼鸟老大就一头栽倒在了鸟巢，偷袭不成，反而把自己的大肚子暴露给了幼鸟老二。幸亏幼鸟老二一直张着大嘴，密切注视着妈妈忙着吃肉，而仰躺在地上的幼鸟老大终于更清楚地看到了幼鸟老二吃掉了本该属于他吃的鱼肉。于是羡慕嫉妒恨的幼鸟老大就迅速展开了自救。在食物的吸引下，他使出了自己吃奶的力气，通过努力终于艰难地爬了起来。然后他就急匆匆地堵到了幼鸟老二的面前，冒着随时被撑死的危险，挺着高高的素囊继续跟幼鸟老二抢夺起了鱼肉。